万卷书不如行万里路，道听途说不如听我说说。大家好，这里是道听途说，分享不同的故事，希望能给您带来收获。书生高远志是郓城人，长相俊美，家境富裕，因此眼光颇高。16岁了还高不成低不就的，没定下亲事。谁知半年之后，高远志的爹就患病去世了，家境因此差了许多。可高远志的初衷不变，还是想娶绝色美人为妻，于是25、6了还没娶上媳妇。这天，高远志出门访友，回来时见到一对夫妻在赶路，不禁多看了几眼。那丈夫30、40岁的年纪，在前面走得飞快，后面跟着的妻子是一个16、17岁的年轻妇人。那丈夫个子不高，黄皮寡瘦的，模样很是一般，且穿着破烂，一看就是穷苦之人。而年轻妇人虽然穿的也不好，但明眸皓齿，脸颊红润，模样很是漂亮。令高远志奇怪的是，两人年纪模样相差都很大，明显妇人配那男子绰绰有余，可男子却对妇人十分不耐烦，甚至是恶语相向。不过妇人性格十分温顺，无论男子如何辱骂，她都是笑盈盈地听着，没有露出任何不忿之色。男子走得太快，妇人有些跟不上，一个踉跄，差点摔倒。男子回头，嫌恶之色溢于言表，路都走不好，你还会做什么？妇人一点都不生气，柔柔地笑着。高远志不由得为年轻妇人抱不平，自言自语道：真是赖汉配好妻啊。男子听到了高远志的嘀咕，停下了脚步，上上下下地打量了高远志一会儿，突然问高远志道：你觉得他很好吗？高远志有些讪讪的：公子，你能不能过来这边，咱俩商量一件事？男子恳求道。高远志有些犹豫，毕竟和男子萍水相逢。公子，我名叫徐大宝，是郓城石桥镇人。男子看出高远志的犹疑，主动介绍自己道：石桥镇人，那刘文举你认识吗？高远志问道。刘文举是石桥镇的私塾先生，住在石桥镇的人都应该知道他。刘先生呀，当然认识。徐大宝笑道。高远志放了一点心，徐大宝的确是本地人。公子，咱们这边说话。徐大宝很会察言观色，见高远志神色松动了许多，连忙上前请他一边说话。高远志便和徐大宝走到一边去，年轻妇人也跟着走了过来。徐大宝扭头训斥妇人，不许他跟着。妇人笑嘻嘻的，真的站着不动了。高远志有些同情地看了妇人一眼。公子，是这样的，我要赶远路，至少要2个月才能回来，带着捉精实在是不方便，我能不能把它租给你？徐大宝嗫嚅了半天，才吞吞吐吐地道：租给我？高远志惊讶的眼珠子都要瞪出来了。我也是实在没办法。徐大宝一脸的乞求，这一路上带着他，我的盘缠不够不说，还担心发生什么不好的事。高远志看了看妇人那秀丽的姿容，再看看徐大宝破旧的穿着，了然地点了点头。徐大宝那样穷，偏偏妻子又那么漂亮，的确害怕有人对他的妻子起意。公子，我只要3两银子。徐大宝的语气十分恳切，低声道：3两不行，2两也可以。高远志不由得扭头又看了妇人一眼，年轻妇人还不知道她的丈夫要把她租出去了。见高远志看向她，便娇憨地对高远志笑了笑，那模样格外令人爱怜。高远志心一动，稍微犹豫了会，终于点头答应了租下徐大宝的妻子。恰巧前面不远处就有一个茶棚，高远志和徐大宝打算去茶棚借纸笔立字据。徐大宝吩咐妇人在原地等着，和高远志一起朝茶棚走去。路上，高远志问徐大宝，他妻子叫什么名字？他姓穆，名三娘。
徐大宝一边想一边道，神情有些古怪。高远志想着自己只花2两银子，就能拥有一个年轻漂亮的妇人至少2个月，很是兴奋，根本没有注意到徐大宝的不自然。两人来到茶棚，花了几个铜板，让店家找来纸笔，立了字据，两人都按了手印，于是穆三娘便暂时成了高远志的人了。高远志喜爱穆三娘的姿容秀丽，很是高兴的就要去带走穆三娘。徐大宝踌躇了一下，一把拉住了高远志。高公子，我还有话想告诉你。徐大宝急忙道，什么话？快点讲。高远志不耐烦了，就是，高公子，一到天黑，你记住一定要把穆三娘关起来，千万不要去见她，更不能碰她。徐大宝郑重叮嘱道。那是为何？高远志不高兴了，要不是穆三娘漂亮，他可不会莫名其妙地租个妇人回去，自己又不是圣人，租下穆三娘就是想让她给自己暖被窝的。如果不能碰她，那租来干什么？打个神龛供起来，烧香拜她吗？高公子，穆三娘她有点古怪，再说她终究是我的妻子，您能不能答应我，不要和她有肌肤之亲？徐大宝艰难地解释着。高远志气愤的脸都红了，你把我高远志当成什么人了？我可是读书人，怎么会做那样无耻的事？要不是看你们夫妻2人为难，我为何要花银子租下你的妻子？没想到我一心帮你，你却那样猜测我。高远志一副正义凛然的样子，心里其实很讨厌徐大宝话忒多。他是读书人，还要考功名的，名声十分重要，就算是想做什么，也不能大庭广众之下说出来。徐大宝见高远志一副正人君子的样子，放了心，恭恭敬敬地给高远志行了礼，转身就走了，都没有和穆三娘道个别。穆三娘看了远去的徐大宝几眼，又看看高远志，飞快地走了过来，站在高远志身边，仍然是笑盈盈的，高高兴兴地问高远志道，徐大宝把我送给你了吗？他把你租给我了。高远志回答道，有些奇怪地看着穆三娘，他也太没心没肺了，租是什么意思？穆三娘笑着问道，你不知道什么是租吗？高远志惊讶极了。穆三娘摇摇头，原来这穆三娘是有些痴傻，自己还以为她是性格温顺，难怪徐大宝说她有些古怪。高远志觉得有些上当了。穆三娘见高远志看着自己，目光闪烁不定，有些害怕地低下了头，怯生生的样子让人心疼。这样美丽动人的女子，若是没有几分痴傻，又怎么会2两银子租给自己？高远志想通了，让穆三娘跟着自己回家。穆三娘立刻又高兴起来。离家有点远，高远志原本想雇车的，可拿了2两银子给徐大宝，高远志没有什么钱了，只好带着穆三娘慢慢地走回去，只当沿途赏景了。见时候不早了，高远志走得有点快，担心穆三娘跟不上自己，叮嘱穆三娘走不动了就说一声。穆三娘笑着点头，谁知一口气走了5、6里，高远志都走得汗流浃背，脚酸腿疼了，穆三娘却没事人一样，仍然笑嘻嘻的，紧紧地跟在高远志的后面。高远志很是诧异，招呼穆三娘坐下来休息，问她腿脚疼不疼。穆三娘摇头，不疼，人痴傻了，是不是不知道累，也不知道疼了？看着神态怡然，大气都不喘一口的穆三娘，高远志惊叹不已。歇了一会儿，高远志捶捶腿，带着穆三娘又开始赶起了路。两人歇一会，走一段路，天黑之前，终于回到了家。高远志的娘王氏正在桥首盼着高远志回家，见高远志回来了，才放了心。不过见了穆三娘，王氏有些不高兴。远儿呀，咱们家不像以前那样了，你买个丫鬟回来也不和娘商量一下，你还要去赶考，钱得紧着点花，
娘，穆三娘不是丫鬟，她只在咱家待2个月。高远志解释道，只待2个月，那她是什么人？远儿啊，你可是读书人，不能什么不三不四的人都往家里带。王氏着急了，高远志怕穆三娘难为情，连忙拉着王氏去一边解释。可穆三娘一直笑容满面的，根本没有半点恼怒的样子。王氏见穆三娘性格那么好，便不唠叨了，让2人去吃饭。高远志走了半下午的路，肚子早就饿得咕咕叫了，狼吞虎咽的，没一会2碗饭就进了肚子。再看穆三娘，一颗一颗的往嘴里送饭，估计吃了10粒米饭的样子，就不吃了。高远志见状，连忙问穆三娘是不是饭菜不合胃口。穆三娘笑道，我不饿。奇怪，同样走了半下午的路，自己肚饥难耐，怎么她就不饿呢？难道吃了仙丹吗？肚子还没填饱。高远志又把穆三娘那碗饭吃了。穆三娘笑嘻嘻地看着高远志吃，还给高远志夹菜，神态亲昵，举止暧昧，不知道的还以为她是高远志的妻子。吃完饭洗漱过后，王氏问儿子如何安排穆三娘。高远志想起了徐大宝说的话，要把穆三娘关起来，不能碰她，便有些犹豫。我要和公子一起睡。没想到一旁的穆三娘语出惊人，直接道。王氏瞪大了眼睛看着穆三娘。高远志闹了个大红脸。王氏又开始念叨了，远儿啊，你好好的娶个媳妇不好吗？为何带这样上不得台面的女人回来？娶媳妇要看品行，看家教，而不是只讲漂亮。漂亮能当饭吃吗？高远志不敢拿话回母亲，便瞪了穆三娘一眼。穆三娘冲着高远志甜甜的一笑，神情妩媚极了。高远志的心忍不住扑通乱跳起来。他发现天黑之后，穆三娘突然不那么木了，像是一下子开了窍似的，一举一动都是那么的撩人。王氏唠叨了几句，便先去休息了。只有高远志这么一个儿子，丈夫又不在了，母子俩相依为命，王氏也舍不得如何责怪儿子。高远志怕娘不高兴，让穆三娘自己去西厢房睡。穆三娘嘴上答应了，却亦步亦趋地跟在高远志的后面。高远志见穆三娘自己跟了过来，不由得窃喜不已，自己可没有勉强穆三娘，是他自己要跟着来的，娘不能责怪自己，徐大宝也不能责怪自己。2人才进门，穆三娘二话不说，一头就扎进了高远志的怀里，搂着高远志的腰，一边亲吻高远志的唇，一边着急忙慌地给高远志脱衣服。高远志有些惊讶，但更多的是兴奋，他还是第一次遇到这样主动的女子，比青楼的女子还要豪放。然而令高远志吃惊的事情还在后面。高远志发现，和穆三娘交欢的时候，他的身体会发出一股奇怪的气味，那气味说香不香，说臭不臭，但高远志闻了却格外的亢奋。而穆三娘虽然只吃了10来粒米饭，体力却好得很。高远志劳累了一场，才休息了一会儿，他又缠了过来，结果高远志一直辛苦到天亮。王氏起床了，穆三娘才让高远志休息。高远志累得够呛，倒头就睡。王氏不知道儿子劳累了一晚上，做好了饭就来敲门。见穆三娘从儿子房里出来，王氏很不高兴，但也没说什么。远儿，快点起来吃饭了。王氏没有理会穆三娘，直接冲着屋里喊着，太太，少爷昨晚太累了，他正在睡觉，你不要去打搅他。穆三娘笑嘻嘻的道。王氏听了，既惊讶又心疼，狠狠地瞪了穆三娘一眼。穆三娘一点都不觉得羞耻，还是笑呵呵地看着王氏。高远志一觉睡到下午才醒来，一醒来就喊肚子饿。王氏连忙给儿子端来饭菜，高远志狼吞虎咽地吃着饭。王氏见高远志那青黑的眼圈，心疼极了，责怪儿子不顾惜身体，
高远志也觉得自己腰酸腿疼的，没有什么精神，红着脸答应王氏，晚上一定让穆三娘自己睡。儿子呀，那个穆三娘到底是谁租给你的？怎么有些怪怪的？这大半天，他就一个人呆呆地坐在墙角，你一看他就对着你笑，让他吃饭，就数几粒米饭进嘴里去，他是不是有什么毛病啊？王氏有些惴惴不安地问高远志。娘，穆三娘是有毛病，她有点傻。高远志笑道，难怪，可傻子也会肚子饿啊，她都不吃什么东西，不知道饿吗？王氏还是觉得奇怪，也许她找了别的东西吃吧。高远志吃饱了饭，又犯困了，随口道，往后一倒，疲倦地闭上了眼睛。天很快就黑了，高远志睡了一天，终于有精神了。吃了晚饭后，他点亮了油灯，打算看书，温习一下功课。王氏怕高远志管不住自己，又像昨晚那样荒唐，让穆三娘去和自己睡。穆三娘白天木讷讷的，靠着墙角呆坐了一天，到了晚上，整个人就变得伶俐了起来。王氏让他跟自己走，他倒是没有反对，就是一边走一边回头冲着高远志抛媚眼，抛得高远志心里慌慌的，连书拿倒了都不知道。过了半个时辰的样子，高远志的心才安定了一些。这时王氏累了一天，已经入睡了，四周静寂无声。高远志正想好好的看着书，这时穆三娘身上那股奇特的气味突然钻进了他的鼻孔。高远志的脑海里突然浮现出了昨晚和穆三娘翻云覆雨的场景，他忍不住把书一扔，站了起来，几步便来到了母亲卧室的窗前，压着喉咙喊了几声穆三娘。穆三娘把门打开，笑盈盈地走了出来。高远志抱着穆三娘，两人一起进了高远志的卧室。又是一夜辛劳，第二天高远志又起不了床。王氏见短短2天的时间，儿子的脸色就难看了许多，既恼怒又心疼，责骂了穆三娘半日，让高远志马上把穆三娘送走。穆三娘靠坐在墙角，笑眯眯地听着王氏的责骂，没有一点羞恼之色，像是在骂别人。高远志没精打采地躺在床上，含含糊糊地应了王氏几句，就支撑不住，昏睡了过去。下午的时候，高远志醒来了，王氏走了进来，告诉高远志，他把穆三娘送给别人了。高远志急了，他可是我租来的，若是徐大宝回来了，没有人交给他，徐大宝肯定不会善罢甘休。王氏眼圈都红了，不肯善罢甘休就不肯善罢甘休，要钱赔钱，要命我去抵，再把穆三娘留在家里，你就活不成了。高远志有些讪讪的，怎么可能？我只是有些疲倦而已，你看看你自己的样子。王氏也不多说，拿来镜子给高远志看。高远志看了一眼，被吓了一跳，才2天时间，自己居然眼窝深陷，眼圈乌黑，脸色青白，一副得了痨病的样子。难怪徐大宝会叮嘱自己把穆三娘关起来，不要碰她。时间过得飞快，转眼半个月就过去了。这时的高远志已经恢复了，被王氏约束着，天天在家里读书。这天，高远志和王氏正在吃早饭，潘大嫂风风火火地来了，身后还跟着穆三娘。刚进门，潘大嫂就嚷了起来，王大姐呀，你家的这个丫鬟还给你，再留在我家要出人命了，发生什么事了？王氏连忙请潘大嫂坐下，送上一杯茶，茶就不喝了，人还给你，我可不敢再留了。潘大嫂气呼呼地道，到底出什么事了？王氏一脸陪笑，诚恳地问道，哎呀，说起来丢死个人了。潘大嫂看了一眼若无其事的穆三娘，气不打一处来，你家这个丫鬟可真不要脸，白天木呆呆的，喊一声动一下就像个木头，到了晚上那精神就来了，连我公公都勾引啊！
王氏惊讶极了。潘大嫂家是做豆腐卖的，每天晚上都要推磨，十分辛苦。王氏见同样运动2晚，儿子疲累至极，昏睡几乎1天才恢复了一点体力。可穆三娘却没事人一样，这样的天赋异禀，何不送给潘大嫂去推磨？这样既能保护儿子，还能帮助潘大嫂，一举两得。于是王氏带着穆三娘去了潘家。潘大嫂的丈夫是石匠，经常被人请去干活，平时不在家。公公婆婆年纪又大了，推磨的活都是潘大嫂干。见王氏送来一个免费的劳动力，潘大嫂很是高兴。谁知潘大嫂高兴早了。白天的时候，穆三娘一脸笑嘻嘻的，不吃饭但也不干活。潘大嫂喊她做什么，她也去做，但潘大嫂不吩咐了，她又一脸笑嘻嘻的呆坐在墙角。可是等天一黑，穆三娘就马上活了过来。潘大嫂让她推磨，她3、2下就把活干好了，然后跑到公公婆婆的房前，说要和公公一起睡。公公50多岁的人了，骚得连门都不敢出。好在公公没有理会穆三娘，他闹腾了一会儿也就算了。见穆三娘吃得极少，干活又利索，潘大嫂就把穆三娘留了下来。过了些天，潘石匠回来了，见了穆三娘，潘石匠的眼睛一亮。到了晚上，穆三娘推好了磨，又在房门口喊潘石匠，说要和他一起睡。这时潘大嫂睡得正香，潘石匠心里惦记着穆三娘，睡得不踏实。听见穆三娘要和自己一起睡，潘石匠立刻就爬了起来。第2天，潘大嫂见到了2眼充血、面色青灰的潘石匠，气得浑身直抖，马上就带着穆三娘来高家，要把穆三娘还给王氏。王氏只好把穆三娘留了下来。不过王氏不敢让穆三娘在家里过夜，又把穆三娘送给了村里的刘婆婆。刘婆婆没有儿子，只生了2个女儿，都已经出嫁了。前年刘婆婆的丈夫去世了，家里就只有刘婆婆一个人了。刘婆婆家里没有男人，穆三娘应该安分守己了吧？果然，时间一晃，2个月过去了，刘婆婆一直没有把穆三娘还回来。不过这天徐大宝来要人了，和徐大宝一起来的还有一个名叫玉贤子的老道士。见穆三娘不在高家，徐大宝急得脸都白了，一个劲地埋怨高远志。高远志带着徐大宝和玉贤子去找穆三娘。路上，高远志问起穆三娘的种种奇怪之处。徐大宝沉默了一会，还是告诉了高远志穆三娘的来历。其实徐大宝是个做木偶的，有次徐大宝得到了一块好木料，精心做出了穆三娘。见穆三娘眉目栩栩如生，徐大宝很是喜爱，天天晚上都抱着穆三娘睡。谁知某天晚上，穆三娘突然活了，徐大宝喜出望外，把穆三娘当成媳妇疼。可仅只过了几天，徐大宝就感觉自己顶不住了，有气无力地去找郎中买药吃。路上遇到了玉贤子，玉贤子一眼就看出了徐大宝的不对劲，告诉徐大宝，他过于失去精血，如果继续下去，必定会死于非命。徐大宝慌了，说出了实情，跪求玉贤子救命。玉贤子给了徐大宝一张符，并教了徐大宝几句咒语，让徐大宝于午时3刻把符贴在穆三娘的额头上，再念咒语，穆三娘就会灰飞烟灭。玉贤子还叮嘱徐大宝必须看准时辰，若过了时候，符咒就不起作用了。徐大宝回去后，于午时3刻把符贴在了穆三娘的额头，可当他要念咒语的时候，心软了，结果一犹豫，时辰过了，符咒不起作用了。徐大宝后悔不已，但自己又没其他办法，只能眼不见心不烦，把穆三娘关起来，不去碰她。可是每到晚上，听到穆三娘喊着要和自己一起睡，闻到穆三娘身上那股味，徐大宝都要天人交战一番。徐大宝受不了了，
决定带穆三娘去找玉贤子。路上遇到了高远志，见高远志一副正人君子的样子，徐大宝放了心，把穆三娘租给高远志，自己得了钱做盘缠，去找玉贤子。三人说着话，来到了刘婆婆家，见到了穆三娘。刘婆婆听说玉贤子要把穆三娘带走并烧死，马上把穆三娘护在了怀里。这些日子，有了笑眯眯的穆三娘陪伴，刘婆婆再也不孤苦无依了。她可舍不得穆三娘。刘婆婆，穆三娘她可是妖怪。高远志苦口婆心地劝刘婆婆放手，就算是妖怪我也不怕，三娘又没害过人。刘婆婆坚决不放手。谁说没有害过人？我和徐大宝都差点没命了。高远志告诉刘婆婆，那是你们自己意志不坚，三娘又没拿刀逼你们，都是你们自己愿意的。刘婆婆气愤道。其实刘婆婆的话不无道理。玉贤子看了一眼笑嘻嘻的穆三娘，就让穆三娘和刘婆婆在一起吧，和刘婆婆在一起久了，她的秉性也会改变的。说着，玉贤子瞟了徐大宝一眼，徐大宝的脸悄悄地红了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。看完这个故事后，不知道您有什么感想？欢迎在下方留言，不要忘了点赞和订阅，希望能给您带来收获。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